初入佛门的时候，有一位慈悲长者对我谆谆教诲学佛的方法，句句是语重心长的经验之谈。最令我难忘的呢，就是他强调学佛的人要明白事理。当时我是门外汉，感到大惑不解。在现实生活之中，无论你信不信佛，都应该明白事理。为什么这位仁者要强调佛门事理呢？后来在佛门分习了十几年，才渐渐体会到事理的含义，原来是这么甚深微妙的。事是指事相、事法，例如佛门中早晚五堂功课、拜佛、坐禅、诵经、拜忏、斋天、蒙山施食等仪轨。理是指真理，例如三藏中所阐述的诸法空相、八不中道、唯识无境、波野空义、一心三观等哲理。事理有两种相对的意义，一凡夫迷执事相，而圣者通达真理；二事显现万物参差异别的相状，而理是揭示诸法真如平等的体性。在学佛的过程中，执着于事相而迷昧于真理的人比比皆是。不少信徒虽然对事相的修持表现出锲而不舍的精神，每日在屋企拜佛诵经，并且定期去寺院佛堂参加精进念佛、禅七、拜忏、蒙山施食等共修法会，对他们来讲，念经拜佛不过是为了消灾免难，增添现世来生的福报而已。所以每日念心经而不知波野空义，诵阿弥陀经而昧于净土要旨的人为数亦都不少。现今佛门有一种现象，念经拜忏法会人数众多，但是讲经法会听众则寥寥可数。因为拜忏能够令人灭罪增福，受用现前，所以信徒趋之若鹜。但是相比之下，佛理虽然能够令人增长智慧，但是高深难懂，不是即时受用，所以信徒藉口推辞。这种不是正确的学佛态度。正确的学佛态度是要事理并重。陆祖慧能大师讲：心迷法花转，心悟转法花，诵经久不明，以义作仇家。如果不领会佛经的道理，亦都不去听经，一味念诵，就好似鹦鹉学人言，就算诵经万遍，功德都是很少的，只不过是种种善根如已。念诵佛经是事行，领悟佛经的道理是理观，事行和理观是同等重要的，缺一不可的，千万不要执着事理而荒废真理。